在家辟谷七天，两天清水辟谷加五天半辟谷。辟谷第一天状态很好，感觉胃里饱饱的，不饿就喝了两口水。辟谷第二天早上起来在小区里慢跑了两圈，回来喝了一杯水就去上班了。辟谷第三天嘴巴有点发苦，吃两颗枣掩盖一下苦味儿。辟谷第四天看到家里人吃饭不饿就是有点馋，偷偷吃了半个苹果解馋。辟谷第五天天气真热，下班回家后吃了一小块冰西瓜，美滋滋的。辟谷第六天休假在家无聊，看电视的时候吃了一把瓜子，喝了一杯水。辟谷第七天给家人做饭，尝了一口真香，准备晚上给自己做碗番茄煎蛋面。